大家可以看到啊，我刚才把那个动平衡有问题的贴纸重新用刀片刮下来以后啊，把它重新贴了一下，贴到中间。然后现在我用运行 GTA 5最高显示1920的高清的，然后现在是满负荷状态了，后面转的已经很快了，电脑开始转起来了，但是没有之前那种咔啦咔啦咔啦那种电转声了。听，大家可以听啊，没有声音啊。它这个听的声音就是正常的风扇快转的声音了。